后视弯曲，我们先利用多边形套索工具帮它做完曲背。Ctrl-C, Ctrl-V。那我们回到背景，利用调整或套用图层配纯色衬底。回到图层一之后，我们把编辑打开就能找到透视弯曲。透视弯曲的话是为了让我们画面上呈现透视的效果，所以呢，我们可以先点一下之后产生控制点去拉动它要控制的范围。当我们第一个控制点拉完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在旁边再点一下产生第二控制点，接着两个控制点就可以连接在一起之后，再到属性面板的部分把它转换成弯曲效果，我们就可以针对它直接做到扭曲的动作了。完成之后打勾，完成我们的透视变形。这时候如果真实度要再更好一点的话，建议有先新增图层做剪裁折射片之后，不管是用笔刷选取工具都可以，把转折下缘的这一块呢配上一个灰色调， Auto Delete 填上灰色之后，我们再把不透明度调低，然后可以配个色彩增值，它就会有个更立体的效果。